部长好哈，刚喂，才好。很多人已经问过了这个计时器的问题哈。那刚部长也回答说，其实这个没有党派的问题啊。那我正想问一下部长，部长有没有请教国民党，你们是不是支持？有没有这样？有没有请教国民党说，那你们这样子问，那你们自己是不是支持？就是刮别人胡子之前要先刮自己胡子，这是网络上马上的反应嘛？对。就是说，其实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公共议题。哎，好，那用这所谓计时器啊，子弹搏身量，我们也可以理解了哈。对，不过台湾要走出去，这是全民共识，怎么对，走，大家来想办法，哦，找出路嘛。对，所以我那想我所们，以这些问题，当我们在讨论华航改名的时候，那有些政党，用这种方式来调侃，那就其实是打到自己嘛。对，因所以为我们身为他如执果说政要党。拥抱台湾而不是中国，对，应该从自己做起啊。我们执政党有自己的立场嘛。那当然，我们站在政府的角度，就是我们超越党派嘛，我们是。凝聚国内共识嘛。所以就是说，除了民进党很多网友支持之外，那国民党你是不是支持，也应该要表态嘛。所以是。如果遇到他们对部长的这种质疑，我觉得部长很简单啊，就是说我们希望凝聚国内共识嘛。那国对。民党是不是你也支持？是。我们先凝聚国内共识嘛，国外我们当然是炮口一致，我们有一致的想法。但是国民党国内的不同的声音，我觉得我们要很清楚的，义正言辞的，标明立场的，让他知道。那也希望你能表达你的立场。所以这个部分希望说，部长如果遇到他们安尼咧甲你开的时阵呐，咱嘛无一定讲啊，互你开好算的啊，你家己说无家己的立场，你莫讲我清楚啊。对。所以这个部分我是跟部长提醒一下，我们可以用这样子去回应国民党哈。那第是。二个就是说，真的要改名，也是知识提到，我也晓得了哈。那如果说我们从现在到改成台湾 Airline，这中间有没有什么弹性的做法？那也许就是说，我在正式的名称可以改成台湾 Airline，这是我们的目标。但是这目标还没达成之前，有没有什么弹性的做法？我们可以不见得是零和游戏了，就是说我非改不可，或我一定不能改，那我永远要用这样子一个方式，我是不是有折中的方案？比如说我们有没有机会变成 Formosa Airline？这也是一种选择，那当然这要跟国际谈，或者是说我在 China Airline 后面呢，我可不可以挂号一下？台湾，或者是挂号一下 Formosa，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标注，那这样子就是我在正式改名之前，我有一个过渡期间，那我这个过渡期间也可以代表我的立场，也可以跟中国有所区隔，但是又没有牵涉到正式改名，所以这个改名跟不改名跟中间这个缓冲期或者是过渡期，有没有什么过渡的做法？部长有没有什么想法？就说台湾代表台湾，不代表中国，但也对，不希望被中国代表，这个对，应该是台湾人的共识。嗯，那这个时候，我们的国际航空，如果我们自己知道它代表台湾了，但是在国际上引起混淆，甚至造成伤害，那我们只要去想办法，比如说有一些识别系统不涉及到航权的，是的，那像机身的彩绘。这些涂装，对。或者是什么样的方式啊？刚刚委员讲的能够挂号，或是注记，或是什么？是的，嗯，就像我们的护照，嗯，国人都遇到同样的问题嘛，这不是一个无中生有的问题，对，这是一个具体在生活上会发生的问题的时候，那人民有这样的一个心声，啊，政府就要听啊，然后大家一起啊凝聚共识来找办法。对，所所以我以现在刚刚委员具提体到的的没建有议，错，就是其实是短中长期。对，或有一些可能是比较属于行销的手法，也可以更有创意。是的，那如果涉及到两岸关系，那我们当然知道，这个中共他是不会去管你3721啊，他只要看到台湾，他就会有一些反他应就会嘛。跳起来了，哎，但是我们不能来了。因为他，对，然后我们就不是台湾啊。所以我希望说，部长可以想一个折中方案，也就是说我过渡期，我们如果跟国民党在那边玩零和游戏，跟中国在那边玩零和游戏，有可能
我在改台湾航空之前，我可能有一段时间我要继续用 China Airline。那如果说这个过渡期，你包括飞机的彩绘，啊，或者说怎么样去做一个设计，啊，那我至少能够让人家了解，或者是说我至少画一个台湾的形状在上面了，啊，哈，这怎么样的思考都可以，啊，那也就是说希望部长可以再想这样子一个折中方案出来，也就是过渡期间，我不见得要只跟你玩零和游戏，我在过渡期间我就可以表达我是台湾，是，安内保定唔在，让安内舒克不？我跟委员分享一个经验哈，当我当台中市长在办世界花卉博览会的时候，华信啊的这一个飞机的涂装，啊，就是用台湾意象，嗯，啊，那也在全世界飞 ，OK， 就是我们如果觉得说就是在行销上面，啊，不要引起误会，那透过识别系统，所以我们讲的 CIS 思考，包括所谓的涂装或其他的方法，啊，OK， 哎，这个是大家可以发挥创意。对，嗯，好，所以这个很好，所以我希望说部长可以着手开始思考进行，啊，这个就不用等最后嘛，对不对？是，好，所以这个可以先做思考，这个拜托部长可以赶快处理哈。好，那另外一个上一次我在那个院会质询的时候也请教一下部长哈，我们凤山。到底是 FONG 还是 FENG 这个部分，我不知道部长现在有没有处理了。因为委员跟苏院长咨询之后，苏院长也很重视哈，也有请我们行政院哈，来这个研究哈，怎么样来能够统一拼音。那这个就涉及到哦，这些年来了哈，到底是通用拼音还是汉语拼音？啊，那因为不同的政府执政的时候啊，在推不一样。的拼音系统确实造成了一些困扰，甚至外国人哦以为是同样一个凤山是两个地方，这个对我们在行销台湾尤其是观光的时候啊确实如果能够把它统一起来啊，这个国际当然有啊它的拼音系统，对，那中国有自己的拼音系统，对，所以台湾当然啊能够跟国际接轨，所以我今天因为两岸之间透过文字有时候还是可以识别，但是对有一些拼音系统的国家，啊，这个我们怎么样跟国际接轨，也是一个我们应该要来思考跟部长也讲很多这样子的理念的哈。那我也是希望说哈，因为我现在存在我凤山区公所上面的就是写 FONG， 嗯，我在我捷运车站的就是写 FONG， 我在我凤山火车站上前面写的就是写 FENG。我现在市民就是搞不清楚，那我要赶快解决这个问题。我问铁道局说这个要让台铁局，好，如果有给他们决定，他们就会改。台铁局说啊，这个是不是他所决定的？所以我现在没有办法处理。是，我是交通部的部分哈，我跟委员回答就是我们自己来内部检讨了。对。那至于因为有一些涉及到跨部会或中央地方政府，是的，好，那个当然行政院好，如果有一个统一的规定。对，好，我们比较好遵循。所以我现在就是希望，我至少在我们凤山先统一嘛，嗯，啊，不要说在我凤山很明显，我的市民就搞不清楚了。好，所以我是希望说，其实，啊，最后的检讨的结果，当然我个人是倾向于我们还是回到我们的通用拼音啦。啊，那现在至少在我凤山，啊，我希望 FENG 那个念起来哈，那个发音就不像凤山的凤嘛。好，那我希望他赶快改，不要让我市民混淆，不然再让他在那边再弄个半年一年，哦，这整个市民都会乱掉。为什么我去公所？为什么我去捷运？为什么我去车站写的凤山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可以请交通部请部长指示？因为你们现在两个局意见不同，两个局没有办法做决定。哦，那我现在追那两个局已经没有办法再追了。只好追交通部，是不是部长可以尽快？委员的关切哈，这个尽快处理，就是说建议我们会来统一啦哈，是交通部。是的，我们不要说一条铁路，结果南北用的拼音不一样，这个也是笑话了哈。对，我们自己交通部先来整合，所以希望配合行政院的统一的规定来办理。我是跟部长建议了，最后行政院在研究的一年两年之后，我再猜。会用通用拼音的机会比较大啦，那这一两年我实在是不愿意等啦，所以是不是请交通部自己先做内部统合？就凤山车站这个部分，我们对先改过来，先来做处理。好，这样好不好？好，好，那最后一件就是那个刚才赵正宇委员有提到桃园捷运的问题哈，
好，当然我想各地都有捷运啦、啊、嗯，我们高雄市虽然不是本党在做市长哈，但是高雄的问题我们还是要关心啦、啊、好，能帮助的还是帮助哈、嗯、所以就是说刚刚就是请交通部也一起考量，就是包括桃园捷运啊，包括高雄捷运，包括各个捷运需要纾困的啊，能够尽快一起来协助这样子。好，大原则是这样子，那细节就让交通部来规划。好，好，那至少说高雄捷运的纾困也请部长多跟我们思考一下，多帮忙啊呢。好，好，安尼好不好？好，好，感谢啊，谢谢。